林静春、陈秀清从政三十年来，为我们六乡镇的乡亲朋友们造福乡里，而且争取到最多的建设。今天林益邦也将秉持同样的精神，为各位乡亲朋友们服务，让和美、深港、县西、鹿港、福兴、秀水的乡亲朋友们未来都拥有更好的生活品质。林益邦就像您的孩子一样，需要你的支持跟鼓励，请您支持三号林益邦，也希望您在1月14号投票给三号林益邦。